Game begin. 说到这儿，你能不能展示一两件你比较得意的收藏，或者说你这个印象比较深刻的？女儿在逛街的时候，她会说：“哎，我给爸爸买一个奥特曼。”你说它的价值能怎么样？肯定是比不过一些艺术品，或者说是一些纯手工的东西。但是呢，我看到这东西，我就能想起某个人，或者想起某一段感情，那我觉得其实这就足够了。你在把玩你这些玩偶的时候，你自己会玩个什么剧情吗？我倒是过了这么幼稚的年纪了，但是呢，其实我会玩一些乐高忍者城，然后在这个乐高忍者城里面，我会把我自己喜爱的一些角色和整个一个风格比较搭的一些元素放在里面，这是自己一个私家的一个故事的空间。有没有最近最想要入手的一款玩具？其实我们买玩具基本上都是这样子，厂商会先出一个样品，你如果是想要这个样品，你就需要付定金，付了定金以后，厂商就开始生产，生产完了以后他会发货告诉你说，哎，你要补其余的这个尾款，你才能拿到这款玩具。这个当中的周期其实是蛮长的，可能要有1年左右，甚至会更长。其实最想要的，我有2款雕像都还没有出货，一款是我们国内的一家就开天的一个工作室做的一个申请羽侠的一个1:1的一个半身像，它是完全是医用的硅胶做的一个申请羽侠的形象，就是和真人是一样的大小，非常的精细的。我觉得你的收藏里面缺少了一件重要的东西，就是现在比较流行的这个盲盒。泡泡玛特这些东西其实我买的比较少，我其实是希望我摆的东西都是我想要的，但是我手气其实真的不太好了，基本上我想要的款我基本上都摸不到了。你收藏的这些背后连接的，要么是动漫，要么就是电影的人物，它都是有一个实际的文化的载体。像现在比较流行的这样的一个盲盒、泡泡玛特这样的东西，更吸引人的地方是它一个购买的未知感。我承认它的人物很可爱，一些设计也很有心思，但是对我私人的感受来讲，我除了看到它的外表以外，我不太能在这个产品上得到其他的共鸣。他现在培养了一批忠实的消费者，他是不是能在这个盲盒的这个文化当中能有一些衍生品，比如说一些小电影啊、漫画呀、动画片啊，去让他把这些人物去丰富起来。他现在只是生产了产品，但是他其实没有生产文化。其实文化产品这是2个连在一起的东西。日本的一些动画，高达也好，奥特曼也好，它在放这个动画片的同时，衍生产品它已经在出产了，已经在卖了。别人一边能看这个片子，一边能把玩这个片子的人物，作为一整个的体验，这个其实是非常聪明的。那像潮玩其实跟你们玩的这些又是不太一样，比如像那个 Bear Break 潮玩它其实更多的是一个设计师自己的想法在里面，它其实更看重的是设计师这个人，而并不一定是他生产的这个东西。很多明星都会消费这一类的产品嘛。其实现在已经有越来越多的明星已经跟我们的宅男啊或者2次元啊就走得很近了。比如说像尹正啊，他就参加上海的那个高达立项的开幕嘛。之前我们也看到丁俊晖啊，看到刘翔啊，看到姚明啊，都在拼高达的模型啊之类的。我们刚刚说到泡泡玛特，它其实是有一个品牌在背后的嘛。你收藏的这些东西，他们是背后有什么样的品牌的区分吗？像日系的一些东西，它可能会分万代啊、千之恋啊，或者说是其他的各种玩具的生产厂商。有很多玩具的生产厂商，他们不单生产玩具，他们甚至是动画片的版权方。你作为玩家的话，有没有想要说进入这个行业，作为一个生产者？其实对于我们玩家来讲，并不是说你买一个每一个都很满意的，因为他们生产可能限制在他们的工艺也好，或者他们的这个成本的考虑也好，它有些东西你买过来，你很希望说我就真的还原剧中的这个角色，但是往往其实做不到的。所以我们玩家的这个群体里面有很多人志士啊，他们会用自己的一些手工上的技巧啊，在这个产品上做更多的完善。有一些好像拿喷枪给那个高达做旧，还有一些破损。有些玩家不满足说我只是给自己的玩具做一些装饰或者做一些修改，那可能其他的人也会想要，那开始慢慢的会接一些，然后转制成一个玩具的代工，或者说是这个玩具的一个生产者。现在其实最大的问题是我们在版权上面其实都是会有一些弊端的，他们授权的费用其实分得很细。比如说你需要有一个钢铁侠的一个版权，它会细到说你是在哪一集里边的出现的钢铁侠的哪一个造型，你是要做这个造型的什么样的比例的玩具。我记得你曾经跟我说过，你的终极梦想就是开一家玩具店啊，现在还是保有这个梦想吗？那个真正的梦想是什么？现在不太有了，因为我周围开玩具店的朋友基本上都倒得差不多了。但是如果哪一天我觉得我可以不需要用卖玩具来赚钱，那我觉得可能开一个玩具店也挺好。